听说你也想开直播唱歌，还在纠结买什么声卡吗？我们是源头工厂直播间，这一套声卡在我们直播间只要白菜价格就能包邮到家。现在唱一首歌是它的音质，打开混响，一键修音，再打开蓝牙伴奏。虽然爱过我，给过我，想过我，就是安慰。嘿，我向你飞，温柔的追，想你的拥抱把我包围。我向你追，多远都不累，虽然旅途中有过痛和泪。喜欢这个音质吗？点我头像，正在直播。